明日班鼓励好站起来。那我问你啊，我是什么人呀？我是中国人。啊，声音大点，我是什么人？我是中国人。那我的祖国是哪里呀？中华人民共和国。对，那我国的首都在哪里呀？北京。嗯，说得非常好啊。那我国的国旗是什么呀？是红旗。好，大家说他说的好不好？好。好，大家掌声，掌声，掌声，掌声。大家都不热情。